家好，现在我来到了我的工作单位，因为我毕业于华中师范大学是生物专业，是有机会留在内地上班的。但是我热爱我的家乡，我想为家乡的教育事业尽一份力，来到了家乡这边任职。今天我只有1节课，然后现在我下课了，想准备去看一下婚纱，我跟我妈说一下。Ano yaxshi bo'ldimi? Bugun 1 soatlam darsim borga, hozir darsdan tushgan. Ondan chiqib mahmudja ishdan tushgan chog'da kelgan bo'lgan tam ilqi to'y ko'nglik oltin bir narsani ko'rib keldi degan to'y. Ama aqlanamsa. Qaysi kurslamizda? Haqli, xo'sh. 好了，去看婚纱了。我发现现在这边的条件越来越好了，现在买东西都可以线上支付了，只要带一部手机都可以买遍整个家纱。现在我们到了这个中国黄金珠宝店，我们进去看一下吧。这家店的黄金比之前的好看，比如这样，这边就是铂金小钻，一个是黄金，一个是钻戒。好了，黄金、钻戒都看好了，下一步就干婚纱去了。现在这边的交通也越来越方便了，这边呢已经变成了3车道了，不像以前那么拥堵，然后路也很宽敞又干净。现在我到了这个婚纱店，哎呀，说起婚纱好紧张呀，自己马上就要变成这个新娘了。我还喜欢这个，好不好看呀？哎呀，不要看了，我要给男朋友看。现在我跟男朋友一起坐车要去看婚纱了。现在我们来了上午选婚纱的那家店。现在我们到了这边。你好，我们要举行一个订婚宴，让你这边人查询是在什么？